我叫王大锤，是本地的扛把子。大锤，大锤，无坚不摧，胆得妖怪，半身不遂。我罩着这个镇子，大家在我的保护下安居乐业。但自从那天，镇上来了一个猴子和三个胖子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这位妖兄，你好，可否进一步说话？我说他是个废物吗？你居然还粉他！我对他粉转黑了。